今天乡公所为了重现战后生活的庶民文化，特别在浩克艺术村举办穿梭时空一甲子长明生活考工技特展，展出多样仅留存在记忆时空里几乎凋零消逝的生活工具文物，如实呈现出早期人们生活的样貌，并阐述了早期长明生活的演进过程。乡长游淑珍特别邀请民众前来回味庶民的生活轨迹。吉安乡公所为了重现战后生活的庶民文化，特别在浩克艺术村举办了穿梭时空一甲子长明生活考工技特展。乡长游淑珍表示，看似简单的生活物品，其实蕴含着当代先人的智慧结晶，现在几乎都看不到了。他也希望透过文物、照片叙述方式，不仅让民众怀念过往的甘苦记忆，也可以让新世代年轻族群了解前人的生活宝藏和生存智慧，体会到早期筚路蓝缕开垦拓荒的辛劳，而能够达到饮水思源、珍惜现代生活的便利。长明生活考工技，来看看我们一甲子带来生活上面、带来工具上面、带来很多创意方面，一再再的呈现出先人的智慧，跟我们祈祷们过去在铺陈生活的一个很重要的创新跟创意。这个展览请我们乡亲好朋友们带着爷爷奶奶、带着爸爸妈妈来做一个巡礼，看看唤起他们熟悉的记忆。虽然已经超过一甲子，但是这样的一个创意跟过去筚路蓝缕的历史和先人的智慧是不可以忘记的，让我们一起来到浩克艺术村来一趟享受亲情以及穿越时空的旅行。穿梭时空一甲子长明生活考工技特展是以安居、乐业、休闲三个面向来呈现时代的演进，细数走过一甲子的生活工具文物，回味着庶民生活的轨迹展。而这个特展以物品工具为主，也强调生活工具是时代演进的最好说明。吉安乡公所也欢迎乡亲和父母长辈们一起来怀念过往岁月的生活甘苦，也让年轻的一代可以从旧时物品了解到早期人们的生活智慧。记者会吉安乡报道。